对我们来讲的话，云科大不仅仅是一座非常知名的大学，那同时也是在地的好邻居，喝醋逼。市政的推动，其实现在应该来讲说，资讯日新月异，那民众对市公所的要求也越来标准越高。那我们碰到任何的疑难杂症，第一个想到的就是我们的云科大。那举凡在我们农产品的包装设计，甚至在整个资源的盘点，还有双语化、资讯化、国际化，还有现在最夯的数媒系的相关的议题，云科大都给我们最棒最完整的一个资源跟协助。那我觉得这样子的一个整合的模式是共创达人，那把他们的故事拍成影片，那这个影片有英文字幕跟中文字幕，因为谢市长非常重视国际化这一块，所以这是第一个，就是斗六达人短片的部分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我们把这些达人的故事整理好，写成一个绘本的文本，然后跟数媒系的同学合作。那在明年度，我们打算把它拍成一个动态绘本。那这个绘本呢，也会被斗六绘本馆收藏呢，放在那个绘本馆，变成一个在地的故事这样。那第三个就是他们的斗六文旦专刊，我们也把它双语化。那希望能够在对台湾来旅游台湾的外国人，他们拿到这个专刊，他们知道斗六的特产，他们也知道说哪里去找这些达人跟他们的庄园，希望能够促进他们的销售。那这一次也特别跟斗六市公所这边合作，去寻找说，在斗六市当中还有哪一些闲置的空间是可以再加以利用的。那比如说在这个地图上面，其实就有很多斗六市还闲置的空间，有一些是市公所在管的，有一些是那个县政府管的空间。这些相关的空间，如果我们可以把它整理出来再加以利用的话，可以提供很多新的创业的机会。在我身旁呢，是与中心合作的果园。中心的成立主要有3项功能。首先呢，是与云林县的农业紧密结合，研发并且推广云端农业的应用。第二呢，是希望提供农业医化管理服务与教育训练。第三呢，是希望对学校的相关系所能够拓展在农业的蓝海领域，培养同学在农业创新创业的能力。